呀，哎呀，哇，哎呀，举国欢庆过大年，家家户户庆团圆，今年过节不收礼，鼓掌的2015挣大钱。哎呀，财迷真多呀！哎呀，这天儿好冷啊！我的家在东北，晃，哎呀，晃！松花江上啊，大豆高粱，在那青山绿水。姐，快冻死了！大妹子，跑我们东北避暑来了。哟，这还蹲着一位。谁蹲着了？我站着呢。我说，嗯，你们这儿出租车都哪儿去了？这个点都回家过年去了。坏了坏了坏了，还有半个小时就是新年了，我12点之前必须赶到我女儿的单位，这可怎么办？着急吗？嗯，要不我开车送你去啊？反正我闲的也没啥事儿。好啊，你车呢？这儿呢。啊，这是车呀。我还以为谁把鞋落这儿了呢。你黑车吧？我不是黑车，黑车要钱，我不要钱。你还想要点别的？不，你这人吧，你别解释了，别说是黑车，挖掘机我也得坐呀。哎，幸福大街你认识吗？今天我就路过8次幸福大街。快快快快，干嘛干嘛干嘛呀？干嘛呀？看摄像头，警察同志。他就长这样，别做鬼脸。我没做鬼脸，长得太惊悚了。警察同志，万一我有个3长2短的，您就找他。不行，我还得找张照片，哎呀，我留个证据。哼，哎，人呢？还是我蹲下吧。拿行李，大妹子，照相可以啊，可别往网上发，我怕别人误会我有外遇。想多了，小朋友。还我想多了，你想多了吧？我长得像坏人吗？啊，来，捆上。干什么？这是？系上安全带。捆成这样了还能安全吗？你就将就点吧，大妹子，我这车是九手的。别说安全带，就是四个轱辘都是后配的。哦，这车是用饭盒改的。我说，你自己怎么不系安全带呀？我不用。怕勒脸吧？你呢，应该安一个宝宝椅。大妹子，你这人说话嘴够损的了。坐稳了。车灯没亮，等一会儿。嗯，啊，亮了，声控灯啊！不管咋说，亮了就行呗。哎呦，坐好了啊，我开始飙车了啊！正月里来是新年儿啊，大年初一头一天儿啊。停！咋的了？我这咔咔勒胸，你是咣咣撞脸呢。请问您有本吗？还有本吗？没本谁敢开车呀、啊？你看，第一天拿驾照。哎哎，还有20分钟就第二天了，赶紧赶紧赶紧开车！哎，好。你行不行啊？什么行不行？赶紧推一把。什么？推一把！你这，我让你推车，你推我干嘛？你想得美！我下去，行李还在上边呢，你趁机就把这小饭盒给开走了。你怎么那么不相信别人呢？我告诉你，从现在开始我还不拉你了，我要再拉你，我就是狗。是狗也是吉娃娃。哎，有没有着急回家过年的？没出租了啊，我可以开车送你们回家，有没有？交警队走吗？走，上车就走。你好，你好。
你涉嫌非法营运，我们将依法暂扣你的车辆。不是，那警察同志，警察同志，你误会了，我可不是黑车。你别说话。哎，这位女士，你好。你好，请问你们俩是什么关系呢？我，你猜。总不可能是夫妻关系吧？他是我老伴儿。你老爸？什么老爸？老伴儿？不，二伴儿。哎呀，他要是你老伴儿，他叫啥名儿？姚明。就他。我的妈呀！对，给，对，但是，我们小区幼儿园的现役中锋。你们俩真是两口子？真的真的，你看我们还有照片呢。你看，谁没事跟黑车司机拍情侣照啊？你看，就是，还真是哈。大姐，嗯，那我就想不明白了，你说你跟他。你图啥呀？你猜。这也不像个有钱人呐。太物质。姐之所以嫁给你大爷，那是因为，我能因为点什么呢？因为那份坚不可摧、至死不渝、奋不顾身的同情。好人呐，姐。你这就是在做慈善呢。哎，那不对呀，那刚才他说什么拉谁我也不拉你，上车就走了，这怎么个剧情呢？我们俩吵架了，他一生气他就不拉我了呗。因为啥吵架呀？他嫌我长得难看配不上他。大爷，你疯了吧？你上哪找这么好看你大姐去？哎呀我去，这叫什么辈儿啊？忘年恋不容易，老夫少妻多 happy 啊！哎，大爷，珍惜吧。大姐，对付吧。再见。哎呀，这个画面让我陶醉。再不躲开，我让你报废。那个什么大妹子啊，就是刚才这事儿吧，说实话，谢谢你啊。我要不是着急见我女儿，我才不帮你撒这个谎呢。恶心他妈，夸恶心，好恶心。着了，车灯又灭了。等一会儿我下去。不用了啊。行啊，大妹子，一嗓子直接喊到远光啊！赶紧开车！哎，好。你能不能开快一点？够快的了，我已经飙到20迈了。我遛狗都30迈。你放心，大妹子，我保证让你12点之前见到你女儿。怎么又躺下了？我不得把油门踩到底吗？我头一次看见开车还带坐卧铺的。鸡娃娃，我不姓鸡。娃娃，开点暖风。对不起，暖风坏了，如果你冷的话我可以把棉袄脱下来给你。不用不用，我不穿童装。大妹子，就你这种说话的语言风格在我们东北容易挨揍啊。在深圳也不好过呀。你们这儿有几个火车站呀？就一个呀。停车。嗯，这不是刚才我上车那地方吗？怎么又转回来了？你给我下来，你给我下来。哎，你别拽我赛车服行不行？你要多少钱我都可以给你，但是做人不能这么流氓。有我这么被动的流氓吗？我女儿过年她加班回不了家，
这我才大老远赶过来，想给孩子一个意外惊喜，没想到碰到你这么个黑心的司机，大年三十你都不休息，出来加班坑人呐！我坑你什么了？我要坑能领你随便转圈吗？我直接跟你要高价不就完了吗？嘿，你还一颗黑心两手准备？不是我告诉你，有一辆车我绝不坐。嗨，哎，出租车，出租车，等会儿，出租车，等会儿，停车，停。哎，大姐，刚才不都给你两个人调解好了吗？这大过年的，你们两口子这是干嘛呀？我跟他不是两口子，他是黑车司机。那个有跟黑车司机照情侣照的吗？这不是说的对呀，大姐，做慈善不能半途而废呀。我这，你没事了，快走吧。哎，哎哎，不行，哎、走，走。哎，大姐，有什么事儿啊？咱们回家再说啊。警察同志，不用谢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祝你们二位新春快乐！我这第一天上班就挽救了一场爱情，太 happy 了。大妹子，感受到我们东北警察的热情没有？我都一年没见过我女儿了。那有啥呀，我都五年没见到我儿子了。你儿子抓起来了？我儿子在非洲潜逃了。我儿子在非洲工作，年年说回来，年年也没回，整整五年了。哦，原来你是一个留守儿童。那叫空巢老人。我懂了，你出来开黑车是为了攒钱买机票去看儿子。我再跟你说一次，我不是黑车，我从来就没开过黑车。我今天特意出来，趁着马路上车少人少，我练会儿车。知道为什么车少人少吗？都回家过年去了，我为什么不回家？家里就我一个人待不住，我寻思啊，把从我们家到机场这段路练熟，等来年我儿子回来的时候，我好开车去机场接他。去机场？去机场？你来火车站干嘛？这不迷路了吗？能怪我吗？啊！你这智商也是九手的吧？大妹子，你有没有手机导航？你再给我最后一次机会，我保证十二点之前把你送到地儿。如果送不到，我就是鸡娃娃。年了，鸡师傅，反正我也来不及了，我陪你过个年吧。什么？你陪我过个年？哎呦我的妈，这心里多少有点小 happy 呢。大妹子还有酒。哎呀，太好了，一看你就是个讲究人呐。新年快乐，大妹子。新年快乐，大鸽子。好吧，我又改鸟了。为了在外打拼报喜不报忧的孩子们，为了眼巴巴盼孩子回家的父母们，干！哎，你没喝呀？我不会喝酒呀。那你让我干什么呢？我就是客气客气。不，你这一客气，我一瓶下去了。你电话？谁电话？你电话。我儿子来的电话。接。儿子，春节快乐！什么意外惊喜啊？什么？你回来了？好，等着，老爸这就回家。我彻底回不去了，你干嘛非逼我喝酒？我再开车属于酒驾了，你知道？不是，就你那车技，跟酒驾有什么区别吗？那也不行啊，
没关系，嗯，我来开，咱们接上两个孩子，一起吃一顿团圆饭。太好了，哎，大妹子，嗯，那个你女儿是单身吗？是。那你呢？也是。太 happy 了，太惊悚了。等我，大妹子，快跑！那小警察又来了，快快快快快！等会儿我，快快快！哎，哎，我是来送饺子的。